奇葩慘，非洲軍團連丟3大基地，俄羅斯怎麼成了大冤種？2026年4月，西非國家馬里氣溫高達40多度，漫天都是滾滾的黃沙。這片鳥不拉屎的沙漠腹地，一群頭上包着藍色頭巾、開着豐田皮卡的非洲游擊隊老哥，把俄羅斯非洲軍團打得懷疑人生。10天內丟了3個戰略重鎮，後撤了約200公里。你以為這是某個科幻爛片？不，這是2026年發生在西非馬里的戰爭，被國際媒體無情地嘲弄為俄羅斯在西非最具羞辱性的大撤退。今天我們就來好好盤一盤，俄羅斯在西非是怎麼把一手好牌打得稀爛，最終喜提冤種稱號的。在過去一段時間裡，曾經在非洲大陸橫着走，看誰不順眼就給他來一腳的俄羅斯武裝力量，在馬里遭遇了一場史詩溃敗，不僅丟盔棄甲，連底褲都輸了個精光，甚至把極其關鍵的幾個核心軍事基地都給拱手讓人了。這支挨揍的部隊不是什麼3流的安保公司，而是全盘接管了當年瓦格納海外遺產的正規軍——俄羅斯非洲軍团。想要看懂這次馬里大溃敗，咱們得先往回倒一倒，看看馬里這個國家到底是個什麼神奇的存在。西非這片土地向來是盛產奇葩，馬里這個國家曾是法國的殖民地，自從獨立以來，馬里的安全形勢就一直是薛定谔的安全。你永遠不知道明天是政府軍在打敌对武裝，還是敌对武装已經坐進了總統府。2020年前後，馬里軍方的一位重量級狠人阿西米·格伊塔發動了政變，成功上位。這位老哥上位之後，看着國內北方天天鬧獨立的图阿雷格武裝，再看看旁邊常年剿匪卻越剿越多的法國軍隊和聯合國維和部隊，心裡頓生一計，既然你們不行，那我就換個大腿抱。於是馬里軍政府大手一揮，直接把法國軍隊和聯合國部隊給掃地出門，轉頭就迎來了當時在國際僱傭兵界如日中天的瓦格納集團。格伊塔心想，只要錢給夠，這幫西伯利亞來的狠人絕對能把北方的叛軍按在沙子裡摩擦。為了抱緊俄羅斯的大腿，馬里甚至切斷了與美歐世界的所有安全與經濟聯繫，把身家性命全壓在了莫斯科身上。瓦格納來了之後，馬里的情況有所好轉，只是還沒徹底好轉。瓦格納的主力被調到烏俄戰場之後，普里戈金上演了一波兵谏，帶隊衝向莫斯科。結果就是瓦格納變成了非洲軍团，戰力一路下滑，這一點我們後面再聊。還有就是馬里政府也不行，到了2026年初，馬里軍政府因為兜裡比臉還乾淨，未能履行此前對北部地區的經濟援助承諾，不僅不給錢，馬里政府反而對北部實施了嚴酷的經濟封鎖。這波執行操作徹底把馬里北部的图阿雷格武裝給惹毛了。在極度憤怒之下，图阿雷格武裝做出了一項違背祖宗決定的戰略妥協，他們竟然與長期盤踞在薩赫勒地區、過去經常因為搶地盤而大打出手的伊斯蘭努斯拉特達成了一項臨時軍事同盟，雙方放下分歧，擰成了一股繩，對馬里政府軍和俄羅斯非洲軍團發動阿扎瓦德春季攻勢。但是如果僅僅是2個武裝聯手，還不至於把俄軍打得抱頭鼠竄。這場戰役最大的變數則是烏克蘭特種部隊。沒錯，你絕對沒有聽錯，烏克蘭和俄羅斯的戰火已經正式跨越了歐亞大陸，在非洲沙漠開闢了第2戰場。其實早在2023年底到2024年，當時烏克蘭總統府辦公室主任、前情報局長布達諾夫親自在基輔的地堡裡主持召開了非洲戰略會議，定下了一個國家戰略。既然俄羅斯在國內打不死我們，那我們就去非洲搶俄羅斯的錢包，把自己的戰爭經驗当成主要出口產品，向全非洲看俄羅斯不爽的國家和武裝勢力提供獨家的反俄不對稱作戰培訓班。這一系列舉動造成了一個結果，俄羅斯大潰敗。2026年4月24日，一場足以載入現代非對稱戰爭史冊的戰役全面爆發了。這場襲擊的規模和兵力協同程度遠遠超出了莫斯科的預判。圖阿雷格武装上來就是現代化戰爭的精髓，多點飽和式打擊。襲擊首先從馬里南部和中部的交通咽喉打響，直接用重火力封鎖了連接首都巴馬克與重鎮西卡索的關鍵公路。緊接着，他們對巴馬克郊區的塞努空軍基地發動了密集的迫擊炮和無人機襲擊。這一通亂拳打下來，直接導致巴馬克國際機場被迫全線關閉。這招關門打狗，切斷了部署在北方的俄羅斯駐軍獲得空中增援和物資補給的唯一路徑。俄羅斯在北部的基地成了一座座孤島。
到了第二天，也就是4月25日，戰役迎來了最致命也最具有戲劇性的轉折點。清晨，天剛蒙蒙亮，首都巴馬克的空氣中還透着一絲燥熱。一輛滿載着高爆炸藥的豐田皮卡車以極高的速度突破了馬里最核心的凱迪軍營的防線，一頭撞進了馬里國防部長莫斯科在馬里的頭號盟友薩迪奧·卡馬拉將軍的府邸。伴隨着轟的一聲驚天巨響，巨大的橘紅色火球騰空而起。卡馬拉將軍甚至連一句遺言都沒來得及交代，就直接去見了馬克思。同一天，馬里国家安全局局長莫迪博·科内也遭到了精心策劃的袭擊，最終傷重不治身亡。好家伙，短短1天之內，馬里軍方的一把手與情報系統的一把手雙双殒命，喜提骨灰盒，直接導致馬里軍政府內部的親俄派系失去了主心骨，陷入混亂，高層被連鍋端了，前線的部隊更是直接迎來了末日。到了第3天，主戰場已經轉移到了馬里北部的戰略重鎮基達爾。基達爾不是一般的地方，它是馬里北部的核心城市，更是图阿雷格人的精神大本营。俄羅斯瓦格纳集团和馬里軍隊在2023年費了9牛2虎之力，付出了慘痛的代價，才剛剛把它奪回來。但此時此刻，駐守在基達爾的非洲軍團和馬里政府軍驚恐地發現，自己已經被超過1萬名武裝分子圍了個水泄不通。這時候，烏克蘭教官培訓的成果就展現出來了。图阿雷格武裝大量使用了 FPV 無人機，鋪天蓋地地向俄軍陣地飛來。俄軍在當地部署的一座 TB2 無人機指揮站直接被攻占，眼看包圍圈越縮越小，為了防止極其敏感的技術和通訊設備落入烏克蘭人手裡，俄軍和政府軍指揮官只能眼含熱淚，下令自己放火，一把大火把整個營地和帶不走的精密設備燒成了灰燼。經歷了1天1夜的慘烈包圍戰後，莫斯科的高層終於認清了現實，再不走，這一點家底兒就得全交代在沙漠裡。最終，在阿爾及利亞的緊急外交調停下，俄羅斯非洲軍團極其屈辱地與圖阿雷格武裝達成了一項安全通道撤軍協議。4月26日至27日，大逃亡開始了。俄軍被迫遺棄了大量的重型裝備，甚至包括一架因為技術故障無法起飛的俄制米 24P， 成了图阿雷格武裝最好的戰利品。大批俄軍丟盔棄甲，掩護着傷員，像喪家之犬一樣狼狽地向南撤離。緊接着5月1日，曾經是法國建造的擁有大型機場的泰薩利特基地被俄軍放棄。5月4日前後，阿蓋洛克據點的100多名非洲軍团雇傭兵與400名政府軍也齊營狂奔，3大軍事重鎮在不到10天的時間裡被連根拔起。這標誌着非洲軍團和馬里軍方實質上已經徹底失去了對馬里北部地區的控制權。極其諷刺的是，許多據點的撤退都是無戰鬥進行的，也就是說，俄軍連槍都沒開，看到人來了直接提桶跑路。這讓付了天價保護費的馬里政府產生了嚴重懷疑：我花這麼多錢請你們來，是讓你們來表演馬拉松的嗎？這幫撤退的殘兵敗將一口氣向南狂奔了約200公里，最終把部隊重新集結在阿内菲斯。目前，阿内菲斯成為了俄軍和馬里軍隊最後集結點和新防線，用於保障通往加奧和廷巴克圖的戰略後方。5月5日，驚魂未定的俄羅斯軍方趕緊出動了米8直升機，給駐守在阿內菲斯餓得兩眼發黑的士兵運送彈藥和食品。他們現在的首要任務已經從平定北方叛亂變成了保衛首都巴馬克與維持馬里政府軍的生存。俄羅斯好歹是有名的，為什麼會在非洲的幾個游擊隊面前輸得連底褲都不剩？對於這個問題，只能說俄羅斯的戰力已經被嚴重稀釋了。俄羅斯在非洲的軍事存在經歷了一場反向升級。以前俄羅斯在非洲幹活主打一個影子模式，那個時候的瓦格納主打一個拿錢辦事兒，靈活多变，幹起髒活累活來從不含糊，非常適應非洲這種沒有規則的野蠻叢林。非洲軍團掛牌營業後，俄羅斯在非洲的部署徹底從不承認、不負責的白手套變成了直屬俄羅斯国防部的國家正規軍編制。表面上看換了個馬甲，背靠大樹好乘涼，兵強馬壯，實際上這種體制上的轉型恰恰是這次2026馬里大潰敗的最核心原因。以前瓦格納打仗，老板一拍腦門就幹了，為了賺取利潤和在惡劣環境下生存，現場的雇傭兵指揮官擁有極大的戰術自主權，在沙漠裡巡邏，看見敌人直接拔槍就突突，發現打不過不用請示，馬上腳底抹油開溜，怎麼實用怎麼來。现在不行了，你變成正規軍了呀，
你得講究組織紀律啊，每一個重大戰術動作都需要經過俄羅斯正規軍指揮系統的官僚審批。這種結構性轉變好處確實有，部隊的政治合規性提高了，不會再出現第二個普里戈金帶兵造反，但壞處是致命的，削弱了部隊在面對非對稱游擊戰爭時的反應速度，在一定程度上引發了這次潰敗。其次，烏俄戰爭爆發後，烏克蘭戰場成了一個吞噬俄羅斯兵力的無底洞。原本俄羅斯誇下海口要在非洲招募4萬大軍，但為了填補頓巴斯、庫爾斯克等戰線那深不見底的缺口，俄羅斯軍方只能拆東牆補西牆。那些前瓦格納精銳老兵被通通打包送回了東歐平原去填戰壕。老兵走了，留下来的都是些什麼？有相當大比例都是剛招募来的2線新兵，甚至是一點實戰經驗都沒有的菜鳥。這幫年輕人突然被扔到气溫極高、滿天沙塵的西非薩赫勒地區，直接就蒙圈了。據統計，在2026年馬里崩盤前，非洲軍團在整個非洲的實際兵力大概只有5000到7000人，分攤到馬里，大約也就保留了1000到2500名兵力。指望這點新兵蛋子去鎮壓上萬名裝備了 FPV 的游擊隊，根本不可能。俄軍在非洲的潰敗影響的不僅是名譽，最讓普京感到心梗的是，俄羅斯的錢袋子也被燒出了一個窟窿。非洲軍團在馬里的首要任務就是為俄羅斯國防部賺取硬通貨黄金。烏俄戰爭爆發，俄羅斯被踢出 SWIFT 國際結算系統後，在非洲搞了一個繞過美歐金融制裁的地下洗錢系統。在馬里，俄羅斯賺錢分2步走，第一步收保護費，馬里政府每個月都要向非洲軍團支付高達1080萬美元的天價安保費用。第二步，直接下場搶礦。2024年2月，非洲軍團獲取了馬里北部最大的金礦因塔哈卡金礦的控制權。這裡的黃金被挖出來後，不走任何正規的海關和銀行手續，直接裝進俄羅斯的軍用運輸機，通過幾家皮包公司洗白後運往迪拜，最後化作戰爭經費流入莫斯科。據統計，2022到2024年，俄羅斯在非洲走私黃金的收益高達25億美元。只是隨着2026年4月的大潰敗，這個日進斗金的 ATM 機被游擊隊給砸爛了。因塔哈卡金礦以及周邊幾個潛在的油礦區已經全部落入了图阿雷格武裝的手中。不僅如此，俄羅斯原本在2025年信誓旦旦畫下的大餅，要在馬里投資建設核電站和現代化的黃金精煉廠，現在也徹底成了笑話。工地周圍全是图阿雷格武裝的自殺式無人機，以及滿地亂竄的武裝皮卡，項目無限期停滯。前期砸進去的巨額勘探費和設計費，連個響都沒聽見就血本無歸了。仗打成了這副熊樣，所以甲方的馬里軍政府也是徹底麻了。2026年4月的潰敗之後，馬里的國家主權面臨着空前的挑戰。他們現在的有效管轄權，實際上已經可憐地縮減到了首都巴馬克及其周圍大概100公里的核心圈裡，外加中部幾個還在死守的孤零零的防禦據點。只要出了首都的收費站，那就不知道是誰的天下。這個鍋完全可以甩給非洲軍團。只是馬里心裡把俄羅斯罵了一遍，但他們目前不敢把俄羅斯趕走。當年為了表忠心，馬里已經和美歐徹底撕破了臉。如果現在伊戈塔頭腦發熱，驅逐了非洲軍團，憑借馬里政府軍那令人感動的戰鬥力，巴馬克在不到1周的時間裡就會被游擊隊攻陷。這兩個互相覺得對方是豬隊友的難兄難弟，只能捏着鼻子死死地綁定在一起，維持着表面兄弟的同盟。不過馬里人也不傻，眼看俄羅斯這棵大樹摇搖欲墜，他們已經開始在暗地裡尋找新的保護傘了，比如土耳其。目前感到極度缺乏安全感的格伊塔本人已經不再信任俄羅斯保鏢了，他把自己的貼身衛队安保工作全盘交給了土耳其的私人安保公司。不僅如此，在俄羅斯的雌鹿直升機被击落和遗棄後，土耳其提供的 TB2 無人机已經成了馬里政府軍手裡唯一能夠給图阿雷格武裝造成實質性物理威脅的空中力量。簡单來說，那個曾經在全球各大洲到處插旗、四處出擊的紙熊，正在因為烏克蘭戰場而從內部開始分崩離析。未來馬里乃至整個非洲都將成為烏俄戰場在第三世界的某種延續。這也標誌着烏克蘭反擊範圍的全球化延伸。大家覺得深陷泥潭的俄羅斯最終會不會全面放棄在非洲的軍事部署？